本龙活了千年之久，什么没见过？这些就是小把戏，根本不值一提啊。嗯，青青虾条，哼，一看就是拼命吃拼命。太好吃了！什么东西啊？这么大的铁皮战车？这就是公交，走吧。拼命回避。你看，四七，反正你迟早都要许，你迟早都要许愿的。你这个无知刁民，现在已无路可走了，就算你按破了喇叭也毫无意义，毫无意义。我希望变成一个豪门公子。这么简单你不早说，来来来来，变。这是什么？你不是要变成豪门公子吗？哪儿不对了？哎呀，我说的不是古代那种公子，我说的是他们穿名牌戴名表。确定只想做十二个时辰的有钱人吗？无所谓，我只想去丽娜的生日 party。 哦，还得来辆车。像你这样的帅哥怎么一个人喝酒？老花说的对，酒不醉人人自醉。对不起，你误会了。我这个人比较慢热，不过对你力。对不起，下次约。哎呦，帅哥，还玩欲擒故纵呢。帅，更高级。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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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